我是徐荣江，防疫期间跟我一起宅在家收看台湾最前线。先请教的高雄人时期，这个韩国瑜当了市长是不用监督吗？不需要备询吗？怎么会这样子呢？那再来，高雄市议会需要把它保护成这个样子吗？为什么都是这个样子呢？不用接受备询吗？所以之前大家都一直在讲说，国民党高雄市议会党团感觉比较像是猪队友，因为其实高雄市民一直在等待，就是好嘛，那等待市长给我们一个完整的报告，交出你漂亮的成绩单，以作为我们6月6号要不要去投票，以及投这个罢免还是反罢免的依据。好，总算他是进了议会，可是这个他进了议会，却又是在层层的保护之下嘛，好多限制哦。限制很多，备询还限制时间，对，限制时间，然后个人的议员不能去这个质询，然后也只有党团，然后时间也短短的，然后1天也就结束了。就是说，我觉得那个比较像是形式走一个过场，形式主义啊，你要我进议会，好啊，我进啦。可是你如果要跟他探讨市政问题，你要问他到底市政上面的表现，不好意思哦，时间不够，我根本没有机会问到。对，那今天。看起来这个小党当然是抗议啦，因为上一次就是黄捷的翻白眼，使得这个韩国瑜大爆红嘛。那可是小党却又在这一次，因为没有党团，所以他们也没有办法去质询议员，去质询那个市长。所以其实有很多的市民一定也会觉得，我其实就是要看黄捷去质询的啊。那黄捷，如果黄捷的质询这一次韩国瑜可以扭转整个情势，搞不好就洗白啦。对不对？上一次是黄捷搞倒了韩国瑜嘛，那这一次如果还是黄捷，那可是韩国瑜哇，这个完全力抗黄，对啊，不是吗？对啊，就都已经这么长的时间了，对不对？而且他又曾经选过了总统，那眼界应该更高啊，应该对于地方事务其实更能够更能够这个了若指掌，更知道中央地方我应该要怎么样子做。这个高雄还有哪些地方要做？我觉得那个层次应该都要更高了。可是很可惜啦，就是也看不到这个翻白眼议员，然后去质询这个市长。那民进党在要求这个市长说，你跑掉了这么久的时间，221天都快要1年了，你才再度的进议会，你要不要先道个歉？结果他就闪避，市长也闪避，就开始讲我有3个感谢。人家讲议员叫你道歉，你是在感谢什么鬼东西？那所以我觉得就是牛头不对马嘴，然后文不对题，一切都是走个过场，就是有一个交代，你要我进去了，我进去出来了，进去了出来了，就很像周星驰，有没有？那市政府是不是有所准备呢？他们突然出现弄了一个民调出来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民调是不是有很多有趣的地方？市政府的这个民调其实。可以显示说，韩国瑜你根本就应该正面迎战，因为你政绩超赞。对，来，好的不得了。我先讲，他的交通疏导改善治安69%这么高，再来设置托育中心有65%，好，再来防治登革热59%，好，防治武汉肺炎59%。那这个他韩国瑜最自豪的路平反而是56%，清淤56%，推广农业产品55%，卖菜郎怎么会只有55%嘞？长期照护47%，显然他对于这个最在意的也最自豪的什么路平清淤，看起来反而不高我们先撇开其他媒体的民调，因为其他媒体的民调当中，韩国瑜的得分都比较偏低啦。我们就以市政府的这一份民调来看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的这个市政成绩是如此的亮丽，然后这么获得高雄市民的肯定的话，其实你就应该好好的进议会，一招一招的拆解议员的这些垃圾部。你们要罢免我告诉你们不行，因为我的政绩好到不行。对。而且我根本不用怕6月6号，我根本不用在投开票所的这个地点选择上面动一些小手脚，我就鼓励大家去投票，支持我的全部去投反罢，因为我成绩亮丽啊。那既然市政府有这样子的民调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当中还要做这么多的小动作的设限，一下子要给人家拆这个。就火速的拆招牌、拆布条，然后这个在这个投开票所的设立上面又要做非常多的限制，对，根本不用怕。韩国瑜正面迎战，我觉得你就这个大声的说，我接受挑战，6月6号大家出来用选票来给我韩国瑜做一个成绩单的检验，1分钟就好了。这个画面记得吗？这个画面就是之前。韩国瑜自称花1400万清洁的这个水道，
今天的状况这样子，这是今天的，就这2天拍的，就是变成这样子。我们把它放大，让大家感受一下有多恶心。这就是他1400万的攻击吗？这就是他的吗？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为什么要纪念今天呢？因为在2019年的8月31号，他说4月份摩天轮就要动工了。元之，这就你支持的韩国瑜吗？宁可抱香枝头死。韩国瑜有三绝：一，绝不承认，他说过绝不承认，所以我们在讲说，到底他这个所谓的爱情魔人到底有没有做？他一定不承认他在去年有同意。第二件事，他绝对是误会啊，我们的爱情魔人所有事情绝对误会。第三个，他绝非自己的错，这就是韩国瑜。所以这样讲，如果有失恋女人的话，那就有个渣男，那个渣男是谁？我想高雄市民都知道。